我带你去开房。你说什么？酒店还是我家，你自己选。有没有第三种选择？比如我刚才说的网吧？你想带着洛河神叔去网吧，在一群网瘾少年之间编辑我周传得意之作？想好了再回答，否则我就把你扔进炼丹炉里炼成仙丹。老师，我拜托你清醒一点吧，开房是不可能的。 我爸是人民警察，只要他稍微动一动手指头，就知道我去哪了，和谁开了房。要是被他发现我和一个男人开房，我……你爸没事干嘛查你跟谁开房啊？难不成他会拿把菜刀架在我脖子上，逼我上门提亲吗？有可能哦。那就有答案了呀。我家书房借你睡一晚。小区门对面有个便利店，你去买一点一次性的贴身衣物，很便宜，五十块钱以上我报销。 半个小时，半个小时以后没在我家门前看到你，我就报警。门就开着，有什么问题直接问。谢谢老师。哇，藏书够多的呀！ 我要报警了！我还不至于这么饥不择食吧？切，不就是你从我手里抢走的夏目书石吗？我又不会偷偷拿走。防人之心不可无。 死猴子，相爱相杀这些年，这本书也割爱送给你了。当初以为他找不到工作回老家，我居然同情心泛滥。 跟我玩失踪，想加就加，我不要面子的。又拒绝加我，世上怎么还有这么不知道感恩的人呢？少女，要不要来一场网恋？ 滚！<文>手一滑就操作失误了。这么久没联系，有没有相思成疾？这段时间做梦我都梦到一脚把你踹出天际。干嘛呢？看稿子啊。明天死线，这种时候家里还停电停水，真的是要了老子的命啊！你家停电？那你怎么看稿？没在家。 外面找了个看稿子的地方，哪儿？网吧啊，还能去哪儿？是吗？该不会是躲在哪个男人的家里吧？他怎么知道？ 喂，有没有在认真看稿啊？不会是在跟人吹牛聊天吧？当然没有。他莞尔一笑，面若寒霜道：“这前后有矛盾吧？删哪个？删面若寒霜。你都不来看看前后文，我自己写的本，我怎么可能不记得？那你说说，这个是在描述谁？主角呀，是女配。” 你这又有 bug，主角刚从泥潭爬出来，转眼就出现在众人面前，还宛若谪仙，好像哪里不对吧？哪儿不对啊？主角刚从泥潭爬出来，到出现众人面前，打了老长一段架，中间居然还会有人不仅夸他白衣飘飘，这山里。 行了吗好像藏起来，像犯错的小孩。心跳忽然多了一拍。当你看过来，当万物皆可爱，怎么只？ 睡着了。 你吵鬼啊！已经七点半了，周川老师，今天是在你们这些无业游民的字典里并没有的工作日。我去洗漱，然后给你做个早餐，你睡醒之后可以吃。 总之还是很谢谢你替我把剩下的看完，还有披在我身上的毯子。我本来应该把你抱到床上，然后再帮你盖上被子的。那那倒也不必吧。但是你太重，抱不动。 你你你你，你嗯指什么指啊？有没有礼貌？刚才跑哪儿去了？周川老师，你怎么来啦？我要去趟外地，走之前来看看洛河谁说的进度。啊啊！啊我要和江雨辰这个过气佬去散散心。不许你这么说江老师！不许什么？你再说一遍。 嗯，呃、那个洛河神书已经审核完毕了，我们可以着手准备封面设计，你就放心吧。嗯，还学会转移话题了。没有。啊，阿向，过来过来，快过来。周成老师，给你介绍一下，这是我们的美编阿向，以后呢也会负责洛河神书的内页设计，有什么喜欢的风格就吩咐他好了。周成老师好，我想要。 长相洋气的小清新古风，小清新和洋气这两种风格好像不能共存吧？啊，不可以啊！可以，我什么都可以。好，我相信你。哎呀，你过来一下，张成老师。嗯 嗯,嗯。去哪儿啊？拜拜，祝川老师。这就是书库啦，随便看看。啊，我这次出去要去一个礼拜啊。你再看看这边。你就真一点儿都不担心你家老师？这不是有江雨晨老师在吗？我相信，不管你闯了什么祸，他都能兜着的。你再说一遍。 先选封面吧。听雨，民国谍战题材，和你的东方幻想差了十个《红楼梦》吧。道格拉斯的晚安日记。 西方经典纪实文学，这和你的东方幻想差了至少十个哈利波特吧。战地夕阳，抗战题材，这跟你那个东方幻想更是差。 周川老师，我拜托你能不能好好找找，别伸手拿出哪本就是哪本。你再往前翻点，辞海都要被你翻出来了。封面很重要吗？内容才是重点吧。封面不重要吗？那不如这样吧，我找个人来给你画俩 Q 版小动物，然后字体呢也就用那种超可爱的果冻彩色字体，风格采用熊出没，怎么样？你敢？ 怎么、啊、看不起《熊出没》啊？人家《熊出没》可是儿童界的顶流，风靡三岁以下幼龄，人人都在看。我看了你们杂志，你们把卷首企划的头版给了江雨晨，是不是？ 你怎么想？嗯、什么？我怎么想、啊？他从答应写稿到交稿一花了多少时间？嗯、二十分钟。二十分钟？这么一点时间写了这么完整的段子，你觉得是当场写给你的？什么意思啊？ 别把人想得太好了，当心明卖了还不知道。天下没有免费的午餐，做好心理准备吧，别到时候哭鼻子，谁都救不了你。就这些吧，看着还行，走了。啊，每个月三千五，别太拼了。是三千八。 喂，喂，处理啊，你跟江雨成那边到底搞什么名堂？怎么了？发生了什么事啊？唉，想必大家都看到了，就在刚才，二十分钟以前，江雨成在他的微博上发了一篇关于他的新书《消失的游乐园》的试阅序章。在这篇微博发出来二十分钟的时候，转发率破万，光评论就有八千多。 这件事情更有意思的是，在我看到他这篇序章的时候，我觉得非常的眼熟，因为故事结构跟刊登在咱们《月光》杂志上边那个卷首文是一模一样，啊不，应该说是几乎一模一样，因为它的细节更详细了。您是说他用我们的卷首企划，给自己的新书打了一部大大的广告？没错。 所以我就想问问处理你是不是故意的给你的偶像江雨辰在咱们的《月光》上刊登了一则免费的广告啊？如果真是这样的话，那你拿到好处了吗？我没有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江老师会这么做。你不知道？好了，不要再争了。现在的当务之急是如何拿下这本新书，不然，确实是是给别人做嫁衣。俞主编。 我可以去说服江老师、啊。你去？你知道外面现在有多少家公司都在私底下询问这本书的情况吗？都想把它签下来。你去的话，我敢保证，肯定能把它弄黄了。哎，杨总。杨总，真不知道你们是怎么做事情。只要是个大作者的文章，就可以不分青红皂白，随便登在杂志上吗？ 阿尔布斯怎么想的？都是傻子吗？余姚，我听说是你力挺登载了，是吧？今天我把话放这，事情已经发生了，江雨辰的新书必须签给我们圆月。人是我找来的，一切都是我的责任。 我一定会用最大努力把它签下来。我们到现在为止，居然没有一个人能联系上江雨辰。《消失的游乐园》这本书现在声浪这么大，消失系列的第一部就在咱们公司出版的。如果下一步被其他的出版社签走了，你们想让全行业看他们笑话是不是？联系到没有？他手机关机了。关机了，关键,了关键是找不到了。朋友问过没有？ 他的朋友圈、微博各大社交平台都是白设吗？江老师的微博更新了，有定位，我去找他。快去！竟然不接电话，被白莲花作者摆了一刀。 滋味如何？很酸爽，不过要是这朵莲花开在我的池子里呢？温泉酒店，果然周川老师也在。喂，于主编。 周一我一定会给您一个满意的答复。另外，我想问一下，我车票能报销吧？